男嘉宾徐先生28岁，来自安徽，婚礼主持；女嘉宾王女士26岁，来自安徽，活动统筹。欢迎两位哈，怎么了？他就觉得我们俩沟通话题越来越少，共同语言也越来越少，有点进行不下去吧。但是因为这又是我第一份感情，所以我特别特别珍视这份感情，所以我不知道怎么办。谈了多久啊？我们在一起1年多了，然后其实我跟他算是一点点的小异地吧，因为我在杭州，他在绍兴啊，然后经常都是我主动去陪他的。之前有一次我特别想是就给他一个惊喜嘛，然后特意到他家门口，然后打电话也不接，发微信也不回，待了半天，后来我就是灰头土脸的就回去了。我当时也没想到他会突然来嘛，当天是真的有急事处理活动现场，当天早饭都没吃就去了。这件事我后来也觉得挺愧疚他的。他一直想去杭州乐园玩一下，然后我特意的去杭州乐园买了票啊，突然早上他打个电话跟我说有工作要忙，他领导叫他去忙，他就直接把我晾在一边了。整整那一个上午真的是自己就感觉特别的灰心，心里落差太大。什么落差呀？就是我觉得我跟他安排好了，他总觉得我不能够体谅他，但是我都把他安排好了，他也答应我了，但是又没去。因为做这一行的本来就突发事件是很多嘛，因为我们俩其实工作都处在一个上升期，都挺年轻的嘛，然后那公司领导给你机会，你说你不可能不去吧，就那么一场大型的活动你不接，那有人就是想接的多的是，那我们公司那么多人，那这个机会好不容易轮到我，所以我就想去，然后就这边就放了他鸽子。你们没有找一周末把这个再补一下，你再去趟杭州再玩一遍不就得了吗？没，后来这件事情味道就不一样了啊。因为我跟他之间其实有的时候他事业心太重了，即使我跟他一起去看看电影，就我看着电影看得开心死了，他在旁边跟客户聊天，就感觉越来越有隔膜，就跟他聊不上话。明白明白，男生就是三个字嘛，闹关怀。你干嘛呀，你那么忙啊？我因为当时第二天有活动，那细节上面就是我要跟客户沟通清楚，如果出了差错，那你一整场活动都泡汤。你就不该去看电影啊。可是好不容易抽了一天空嘛。我每次都觉得就是他把工作跟私人空间他分不开。我不是挑拨离间啊，但是我确实觉得这就是借我的啊，三观不合。他去超市啊，他会买一大堆便宜货，好像我就觉得去了一次超市我可以一年都可以不用去了。我就是三八节的时候都是38折，比平时都便宜。那些牙刷都没有保质期的，那牙膏也要用的对吧？那还有洗衣液、香皂什么的都得用的东西啊。那抽纸、卷纸什么都得用的对吧？用一点少一点。那我一次囤一年的量，也没有囤个3年的量什么的。要不买一买一年嘛，狠啊！他又很嫌弃我，那我不还是省钱吗？不为咱俩以后考虑。对，这叫会过，你知道吗？但是他一次性买那么多，那我下一次我还去超市干嘛呢？买可乐呀。他不给我买呀，他零食也不给我吃，什么都不给我买。然后我吃一瓶可乐，他又婚礼主持的嘛，就是那些碳酸饮料本来就是对喉咙什么对身体也不大好，然后我就给他买了柚子水啊，还有蜂蜜给他泡点。然后他不是晚上工作会比较晚嘛，我说这些对抗衰老还有保护皮肤也挺好的，还抗辐射的。哎，这好啊，贤惠体贴呀、啊，像我妈一样，一天到晚在我边上唠叨。其实我觉得，因为她是初恋嘛，然后我觉得我可能谈过几个，然后我想给一些浪漫的给她，我给她买花，她说浪费，然后叽里呱啦的又给我唠叨了好几天。我一份心意而已，我花点钱又怎么了？又没什么事情，就不懂浪漫是吧？可那一束花搁那儿，后面不就得蔫了吗？又没用，后期不还得扔了？那有这钱还不能攒点，然后为以后考虑，做点以后的别的有用的事情。再说这花我也不是像其他女生那样就是非要不可。你心里特委屈对吧？他双方在这种生活习惯上也不是那么合槽对位。对啊，就有的时候他过生日对不对、我过生日他其实还我有的时候还忘记了，他忙。那我他过生日我记得了、我特意去杭州各大一个那个商场里面去买啊，我买了一只很大的熊，我觉得应该女生都爱熊的嘛，对不对、买一只很大的熊我给他了，他还嫌弃我。他都不问我喜欢什么，然后就买了那么跟我人差不多高的那么熊，然后我租的那地方就那么点大，
那平时办公衣服鞋子都得放那儿，然后还搁那么一大熊搁那儿，那我哪里有空间给他放嘛？就是不是每个女生都喜欢的呀？你的生日礼物我当然给你，肯定给你不一样的。难道告诉你我你过生日我要给你送什么吗？我觉得这个不好的，我觉得我就给你一份我自己觉得可以的心意给到你而已。那你也没了解我，就是我喜欢什么你也不知道啊，就送一个熊还占地儿。类似我相信还有很多哈。那你们俩就没点什么美好记忆、快乐时光吗？我也一个人在杭州嘛，就经常一个人的时候回到家，特别像我们这种活动的，就有的时候晚饭也吃不到的啊。然后我在朋友圈发了一句，我说我特别想吃妈妈做的菜，他也挺上心的，然后就是特地从绍兴赶过来，然后做了一大堆，这是他第一次做。哦，虽然很难吃，但是我把它全吃了。他可是说的我想吃一顿妈妈做的菜，你就去了。因为我觉得我们俩都在外地打拼嘛，然后其实挺不容易的，就是有的时候吧就觉得在异地的话其实两个人就是相依相偎的关系。他说他想吃妈妈做的菜，然后我想那我就抽空去趟杭州，也不是特别远，那我就给他做了一顿。我第一次下厨，我做的很难吃的，我知道我做番茄炒蛋，番茄跟鸡蛋都是分开的。可是那一次我觉得我们俩也挺好的，挺有默契的。我特想知道你一直都没有激动过哈，就是你这段的哽咽是为什么呀？因为是初恋嘛，我就觉得这些东西都很美好的。有一次其实他对我刚开始的时候也特别好。初期的时候我那个因为做活动嘛，会场特别吵，音乐放的也很大，然后我需要去会场就是跟交接客户的时候，我就是嗓子要特别大声的去说，要不然小的他们会听不到。本来星期五的那个下午就有点感冒了，再加上两天大嗓门说下来，星期天晚上嗓子就失声了嘛，就彻底说不出话。然后他就知道之后，就是从杭州还特地给我做了一个冰糖炖雪梨，他也是向朋友打听的，说这个对嗓子其实特别好。后来我喝了之后对嗓子是挺好的，两三天就恢复了。有的时候我就是希望我们俩就是能够把感情真的好好能走下去。听起来都是一些细节的事儿啊，不管是有冲突的还是感人的事儿都不是特别大。因为我们安徽那边的话就是有的时候会结婚会比较早嘛，就觉得26岁是差不多可以定下来了。我爸妈就跟我提过这么一句，过完年之后我就问他，然后他跟我说再等两年，等稳定了以后。然后我当时就是听这个就是心里挺没安全感的，我就是觉得再等两年，我这两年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数字概念，我觉得就是让我有点挺害怕的。我不知道这两年当中会发生些什么事情。就是对未来你对你们俩的这个情感没有什么信任度是吧？他是因为没房没车，然后爸妈这边其实也不是特别同意的，然后我当时也跟他说了，我说没房没车咱们俩还年轻，也可以共同努力，事业上升期嘛，那彼此都挺不容易的。我也没天天逼他跟他唠叨说我们俩一定要在杭州或者说绍兴买套房什么的，我说那现在都以工作为主，但咱们都努力一点。你是要分手对吧？因为我觉得跟他不太合。男生觉得从生活习惯上到思维方式上面到对未来的规划上面你跟女生是不合适的，所以你想分手是吧？是的。女生是她要分手，你舍不得她走是吧？是。那舍不得啥呢？因为咱们俩以前都是同一所小学的，虽然这么多年没有联系，但是后来又同在一个活动现场又认识了嘛。我觉得可能每个女孩子心中都有这样一个梦，一个人如果在你身边出现了两三次，你可能就觉得这个人跟你特别有缘分。你自己就是跟他相处你处得舒服吗？初恋吧，就是我不知道怎么去应对身边会突然出现多了一个人，但是我的确是想好好把第一段感情也一直走上婚姻殿堂，成为最后一份感情。可是在相处的过程当中也许需要去磨合，然后也需要去讲究技巧，而我可能情商也不够高，然后只知道去做，可能方式错了。所以你是想调整方式呢还是想怎样？所以我想寻求点意见。听明白了，好吧，那我们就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小王，你知道吗，在爱情当中的男女
东南西北都顺路，早上晚上都不忙，这是因为你处在爱情当中，你的甜蜜，你的兴奋，你的依恋。在刚才你们的表述当中，我没有听到你的这部分，他准备好了浪漫和激情等你的时候，你要么把他推开，要么一盆凉水给他扣脑袋上。所以我一直在思考，你到底是不会爱，还是不知道什么是爱。任何一个身处在恋爱当中的女生都没有办法做到男朋友发微信过来不回，打电话不接，然后说我在忙，那是对待工作伙伴的态度。然后他准备好了要约你去约会，你也不去，放他的鸽子，甚至在看电影的时候都不能安安静静地陪在他身边。我觉得你对这段感情非常的不投入，虽然你今天站在这儿跟我们说你要挽回他，但是你没有一个女孩子真正爱一个男人的那种热烈。你今天之所以站在这里挽留，其实是多多少少因为不甘心，因为是第一份爱情，所以不愿意这么轻易的放弃。但是你的这个爱到底有多少，你自己思考过吗？当一个理想的浪漫主义遇上了一个现实的完美主义，其实你们就是狭路相逢勇者胜，很明显你赢了。但当你赢了的那一刻，我觉得可能这一切也就结束了。祝你们各自幸福，谢谢。好，谢谢左岩老师。来，陆琪老师。哎，我最近学了个词儿，从零到一，从一到无穷。什么叫从零到一？从零到一是生存，你一直在想生存，这跟你们从小的家庭环境是有关的。从一到无穷是什么？是生活。你在讲的是生活，你还陷在生存里面的时候，你是在讲生活，这是你们两个人最大的差距。也就是说，你是在从零到一，你是想要从一到无穷。在这个时候，你们的手还要不要牵在一起？如果要牵在一起的时候，你要不要把它从生存里面拉一把，拉到生活里面来？如果是心心相印的话，你要不要给他生存的动力和能量？这是你们的基础。如果你们有心在一起，有手牵在一起，你们将来是可以努力的做到志同道合，否则就算了。好，谢谢。嗯，好，谢谢陆琪老师。来，寇老师。我想要问女孩，我没有听到从头到尾你想要个什么样的男人啊？他要的我很明白了，他要一个可以跟他有爱的交流，最好还多一些浪漫跟互动的女人，对吧？显然你不是嘛，至少目前不是。那你有没有想过你要什么样男人？就是一起共同努力的，在工作上升期一起。需要有房有车可以马上娶你吗？不需要，我们俩可以一起努力。大概几年后娶你会比较安心？在我们30岁边上吧。好，很清楚，对不对？所以要一个能够跟你一起努力的。需要浪漫吗？偶尔可以有一点，但是不要熊那种，对不对？但是不需要浪费就行，生活上可以相依相偎，风雨同舟的。风雨同舟啊？那怎么样是风雨同舟啊？能同甘共苦吧，就是在困难的时候咱们俩可以一起去面对。懂了。其实在这个舞台上我见过了很多的故事，但今天这个故事很有可能是两个人都没有大错，但是可能必须错过。有的时候不是谁犯了什么天条，可是就是不适合，对吧？我觉得不适合到适合绝对是可能的，就像陆琪老师说的，只要有心就可以了。两个人的个性不同，成长家庭不同，喜欢的爱情的样貌不同，想要的对象不同，在一开始都没有问题。只要我们来电了，我们往下走，两位都必须要够爱，爱到你们愿意为对方配合一下，或者是愿意了解他喜欢什么，用他想要的方法对他，而不是我高兴的方法对你。很多人说初恋都没有办法长久的原因很简单，因为初恋有时候是一种试错的过程。我们怎么知道这个人是对的呢？爱迪生也要发明电灯，要试那么多灯丝才知道吗？所以你要想清楚，待会儿你要不要留下来的原因很简单，你是真的喜欢这个人吗？真的爱他吗？他真的适合你吗？是你要的吗？而不要只是因为我舍不得初恋，明白吗？
初恋有的时候就只是初恋，重点是他能不能从初恋跟你一辈子恋下去，这才是你要想的。好，谢谢柯老师。来，涂老师。生存只是技巧，生活才是目的。爱情本身是一件务虚的事儿，过日子是件务实的事儿。太务虚了容易不靠谱，太务实了又容易没有人情味儿。我们会发现，我们的孩子越懂事儿，我们心里就越心酸，因为我们觉得孩子牺牲了他那个时候应该有的天真，而过于的考虑到了大人的感受。我相信像父母一级的人会喜欢你这样的女生，觉得这女生会过日子，但是你口口声声说她在浪费，你不觉得你在浪费吗？你在浪费享受青春生活的机会。看上去你好像很矛盾，一方面你又很务实，一方面你又不想抛弃这段感情和缘分。但其实仔细想一下，其实你很统一，因为你是在生活和情感当中处处考虑成本的人。你认为这是初恋，你认为这是第一段感情，如果一旦失去会很可惜，最好一次就谈成功，不要在感情上再纠缠折磨翻来覆去。你应该是有这样的想法，或者你害怕再遇上一个人还不如他，你是以成本的考虑来面对感情的。所以你好好想一想，你觉得在你这人生的这个过往当中，你觉得到底是生活成本更重要，还是情感的愉悦更重要？如果你说他在浪费，那我想请问你，你今天来上节目，你觉得这个是不是浪费时间？因为我想留下他，也想继续走下去。所以你觉得来上节目不是浪费，对吧？你有没有感觉到，其实你现在有点不舒服？他要走了，你很难受。如果完全以实际的层面来看，你失去他和失去事业相比，你应该失去事业更难受，因为你是个务实的人。但是你现在很难受，说明你有情感需求。如果从你的角度上来说，钞票、房子是实在的，感情是很虚的。但是你明明现在即将失去感情了，你觉得你不舒服，你很难受，说明你是有情感需求。人都是有双重需求，现实的需求和情感的需求，而现实的需求只是基础，情感的需求才是追求。人格独立，经济独立，但情感依赖是个正常的女人。如果你没有情感需求，那倒奇怪。所以既然你今天到这儿来，你也认为情感需求是你自己生活当中除了事业之外的很重要的一个比重，那你就要想一想如何来衡量现实和情感之间的比例。不要求你一定要做一个情感占比很重的人，但是你不能违背自己内心真正的想法，可以做一点务虚的事儿。男生这个什么样的女人要什么样的生活，什么样的女人要的是什么样的情感也不一样。有些女人可能就喜欢你那种，但有些女人可能喜欢的是现实的浪漫。你比如说你给她买花，她肯定更喜欢收红包。你觉得这个老远去绍兴给她做顿饭你觉得很浪漫，也许她认为如果你从超市里抱一大堆她认为的物美价廉的那些打折的物品，对她来说哎，这个很浪漫。那就看你们的浪漫和对生活的理解是不是一样，如果不是的话，还不如趁早分开。好，对不对？好，谢谢涂老师。女士啊，别再较劲了，放他走吧，留也留不下来。你要的不是这样的女人是吧？找你想要的女人，耽误别人的时间干什么？早就应该说，第一次不合适的时候就应该说，对不起，你不是我要的。我觉得咱们坦诚地说这件事儿就好了。那接下来咱们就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我觉得这第一份感情也许我用错了方式，
也不知道怎么去面对身边突然多出来的你。也许就像他们说的一样，也许是我不懂爱一个人是什么样的感觉，也许像他们说的一样是不甘心，可我更认为是我用错了方式。我希望在我以前设想过我们的婚礼是由你亲手主持的，而且是由我亲手策划的。我曾经特别希望这一幕会出现，也特别希望将来有一天你真的会亲手主持我们的婚礼。我想这爱情当中也许没有对错之分，时间到啊，你们带着各自的想法到那门里再去想想好不好？谢谢两位，尊重内心就行了，谢谢你们，请回来，请关门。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 PPTV 趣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来吧，看这一对自己的选择，请开门。来，姑娘。